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言是关门就串，讲话就看。伊的意思是关门的时爱锁好，敢若甲门关咧，无锁，若拄着贼头，就真害啊！讲话的时爱看组合，目色爱较好咧。毋通无应该讲的话，三得乱讲，若无犯誓是真歹收煞。即句俗言在讲，做人做事就爱真谨慎，若门就关好，若讲话就爱看时机，千万毋通失甲贼，伫重要的场合讲无拄好实体面的话，可比讲有的艺人会摕一寡受人尊重的人甲事来滚耍笑，引起社会上真侪人对遮的人甲事有误解。咱就会使甲遮的艺人讲：关门就串，讲话就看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